Hello，各位得胜者的伙伴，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台东的胡国庆。我们家呢非常的单纯我的妻子目前呢在县政府工作，女儿呢才国小5年级。我过去呢从事呢25年的警察的工作，现在呢目前在台东灵粮堂教会里面担任传道的工作。我做得胜者的工作呢已有多年。但是呢，让我印象最深刻的呢，就是我教一个班级呢，当这个课程结束了以后，他们在这个课程中间仍然邀请我能够来到学校去。所以我到了他们的班级，他们当时还在上课，他们却向老师说明他们想要让我有一些可以上台跟他们分享。所以我在台上呢，稍微跟他们讲了一些事情了以后，突然之间呢，他们就放了音乐。这个音乐是我过去在我所写的一首歌，这首歌在 YouTube 里面，我也不知道这些学生是从哪里找出来的。当把音乐放的时候呢，他们全班的同学都一起唱这首歌。我当时听下了非常的感动。教了他们这么久，但是他们却对我有这么深的感情当然唱完了歌，他们又送我礼物还有一个纪念的一个卡片。对我而言，这是在我生命当中很大的鼓励，所以也鼓励大家，让我们一起来做这青少年的工作。我相信，当青少年的品格能够被建立，当我们更多的热情撒在这片土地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它并能够发芽，它也并能够开花结果。也祝福各位的伙伴，让我们一起让更多的青少年进入在得胜里面。